今天教给大家大陆客户购买比特币的方法。今天的方法是属于那种最安全、最快捷的方法。在今天的视频开始之前，先给大家说一下，在币圈有非常多的骗子，骗局也很多，新手朋友一定要注意。本期视频教给你如何识别交易所里面的骗子，如何安全的买币卖币，一个完整的流程。如果你是新手，今天的视频千万不要错过。今天我们会从这五个步骤挨个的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先来说一下，先去注册一下 OE 交易所的账号。先来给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是 OE。 在我们国内有三大交易所，分别是 OE、币安、火币。在中国我们叫 OE， 在国外的话叫 OKX。 选择 OE 的原因呢，第一个是它这边大陆用户可以注册币安火币，目前不接受大陆客户。第二个是它的手续费非常的低，相对于其他的交易所。邀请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的下方，邀请码的话也会放在视频的下方。如果你用我的链接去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价值20元的比特币，还有10美金的返佣卡。最重要的就是你如果用我的邀请码，你的手续费可以终身减免20%。假设你的手续费是100块钱，它这边只收你80块钱，可以减免20%，非常的划算。好了，我们把这个链接复制到浏览器里面打开一下。打开之后，这边邀请码的话是默认的自动的填写的，输入上我们的邮箱，然后手机号，然后我们注册一下就可以了。先输入邮箱，然后点注册就行了。注册完成之后，我们可以登录一下，这边有一个登录的按钮，看一下有没有成功。好了，如果成功了之后，我们进行下一步。交易所的手机端的安装，这边分为安卓还有苹果，我们先讲一下安卓。先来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下载它的手机端。大家可以看得到，其实在电脑上面呢有非常多的东西对我们新手朋友其实非常不友好，因为看不懂，对不对？但是呢在手机上面没有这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好，先来讲一下安卓。安卓我们可以打开我的这个注册页面，然后在这边有一个向下的小图标，在这边有一个二维码，我们可以打开一下我们的 QQ 或者是我们的微信，直接扫这个二维码就可以。如果扫码的时候呢，提示被拦截，被风控，您这边其实还有别的方法。第一个就是你这边可以打开一个浏览器，然后浏览器的话，这边是一个扫一扫的功能，你可以直接去扫码，或者是呢，你这边可以打开一下支付宝，支付宝这边也是有一个扫一扫的功能，也是可以去下载的。其实还有一个别的方法，我们点击这边的小箭头，然后这边有一个更多客户端，这边会有一个来到一个这样的页面，这边有一个下载 OE 的 APP，然后选择安卓，然后直接把它下载到电脑上面，然后用我们的电脑登录一下 QQ，然后直接拖拽进去就可以了。安卓就是这么简单。接下来呢，我们说一下苹果。苹果的话比较特殊一点，为什么我说它比较特殊呢？因为苹果的话属于是 iOS 系统，需要用到海外的 ID 才能下载它的 APP。海外的 ID 呢，就是海外的苹果商店的账号。因为一些特殊的原因，中国大陆的地区的 ID 不能下载它的 APP，然后我们必须去找一个海外的 ID。然后这个 ID 是在哪里登录呢？来给大家说一下是哪一个，在这边有一个 App Store 这边。好，我们打开一下。右上角这个账号不能是中国大陆的 ID，必须是海外的。那这个 ID 去哪里找呢？我们可以在谷歌，大家记得一定要去谷歌，在谷歌里面搜索一下海外 ID 购买，一定要去谷歌搜索一下海外 ID 购买，或者是这些都可以去搜索一下，或者是苹果 ID 购买都是可以的。价格呢也是不贵，很便宜，几块钱一个吧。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看一下。像这种16块钱的，这种4块9的都是可以，6块5的都可以，非常的便宜。购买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退出一下自己的 ID，然后这边往下拉，最下面有一个退出登录。退出完成之后，登录上我们刚才，点这里会有一个登录，登录上我们自己的刚才买的那个 ID，然后登录完成之后，点击这边的搜索一下 OKX。这一个第一个是广告，这边写的是广告，我们先不要理它。第二个才是它的 APP，黑底五个白色的方格，然后点击下载就可以了。为了不浪费大家的时间呢，我这边已经事先下载过了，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安卓的话，我这边也是已经登录过了，也是没有问题。接下来呢，给大家再演示一下交易所的 APP 安全设置。因为我们的钱都是放在交易所里面，所以安全问题一定要搞好。我这边呢已经先登录上来了一个 OE 的一个 APP，这个是安卓端的。我登录完成之后呢，我们点击左上角，然后点击这边，
点击完成之后，这边有个个人资料，我们点击这边的身份认证，大家去认证一下就可以了。然后点击安全设置，然后选择安全中心。像这些身份、手机号、邮箱、登录密码、设备之类的，大家看的，然后搞定一下就可以了。好，点击这边的隐私管理，我们就不用管。然后偏好设置，偏好设置这边有一个语言，我们选择简体中文就行了。像这个消息通知就不要管了。好了，基本的设置都完成了之后，这边还有一个最重要的设置是什么呢？就是绑定一下我们的银行卡，因为我们买币的时候需要用银行卡，我们赚钱了收款的话也是要用银行卡，在哪里呢？点击左上角，然后选择这边的 CRC 交易，进来之后选择我的，然后有一个收款账户管理，然后我们点击立即添加就行了。这边收款账号的话有两个，然后我的建议是大家选择银行卡、支付宝和微信就不要使用了，因为这两个的话容易被冻结，大家选择银行卡就可以了。我自己呢也是选择的银行卡。好，基本的设置完成之后，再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是 USDT，如何购买 USDT。先来给大家说一下什么是 USDT，USDT 也叫做泰达币，它是和美元挂钩，是相等的。一美元就是一个 USDT，一个 USDT 就是一美元。在世界上通用的货币呢是美元，但是在虚拟货币交易市场通用的是 USDT 这个泰达币。假设你这边想去购买一些虚拟货币，比如狗狗币、比特币、以太坊，只能用 USDT 去购买。目前在世界上任何的虚拟货币，不论你是美元、英镑还是人民币，都是不能直接买这个虚拟货币的，必须用一个中间转换的货币，也就是这个 USDT。说白了，只要你想买虚拟货币，必须先去购买 USDT 才能购买这些虚拟货币的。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假设我有人民币，我有美元，我有欧元，我有英镑什么的，哎，我想直接买这个虚拟货币，哎，这种做法是不对的，你必须先去拿着人民币，先去购买 USDT 才能购买这些虚拟货币的。好了，在这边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去购买 USDT。首先呢，我们先来到一个这样的页面。来到之后，我们可以选择这边的买币。选择买币之后，这边会有两个，一个 CRC，一个快捷。千万不要选择快捷，选择 CRC，因为 CRC 是我们自己筛选，但是这个快捷的话是系统帮我们筛选，很容易遇到骗子。或者是呢，我们点击这边，这边直接有一个 CRC。因为这边，哎，我们可以自己的去挑选这些商家。今天视频的重点就来了，我教给大家如何筛选一些骗子。好，点击购买，然后这边是 CNY，我们选择金额，我想买2块钱。好，点击确定，然后支付方式我们选择银行卡，点击确定。这样的话就会出来非常多的商家。给大家说一下如何去筛选这些商家，大家一定要去找那种成交量高，上万单，然后成交率高的。然后呢，看完这边是没有问题，我们再点击他的名字。点击他的名字之后，我们再找这种，哎，21年、20年这种老店铺，现在已经3年多了。像这种店铺，基本就是没有问题。大家来看一下，他这边成为商家的时间，21年的老店铺。然后他这边，成交单数近30天也是挺多的。然后这边总成交率、成交量1万多单，这种，像这种成交率越高，时间越长，这种商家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然后我们随便的再找一个，好，比如这个必须，像他这种还没满1年的这种商家，我们就不要找他了。还有他这边成交单也特别少，像这种人我们就不能要他，因为这种人太危险了。好，我们还是去刚才的这个米 A。好，我们刚才去找了他，好，选择这边的委托单。好，他现在暂时是没有委托单。好，我们看一下这个金元。哎，他这边还可以，22年的，然后还是1万多单，可以。他这边还是没有，我这边给大家先暂停一下，我去找一下商家。好，我这边找到一个商家，这个典当行，22年的老店铺，然后1万多单，好，然后我选择委托单，选择 USDT，然后往下拉，然后这边会有一个购买，7.37块，我选择这边的购买。他这边需要我提供一下证明，好，我点击去下单。然后输入我们要购买的金额，然后点击下单就可以了。我这边以截图的形式给大家讲一下，选择 CRC，选择要购买的金额，然后选择一下商家，
看一下时间，然后是没问题。好，点击委托单，点击购买，然后输入要购买的金额，点击领手续费买入。这边商家可能会给我们发送一条消息，然后这边有一个付款详情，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消息。点击付款详情，这边是它的信息。有一些商家呢，他发给我们的刚才给大家看的这个消息，他可能会让我们截图一下近期的流水明细。因为他们这边也是怕洗钱的，像这种，或者是赌博诈骗的。然后呢，我们找到我们的银行，点击我的，找到我们的账单明细。然后这边我们近期的明细，像我这边啊，买烟、买酒、买水果、逛超市、点外卖，我这种明细给他看一眼，OK，他感觉是没问题，他就会把他的收款账号这种东西他发给我，然后金额、他的姓名、他的卡号。然后他的是哪个银行，我们给这张卡转钱就可以了。大家注意的是，转钱的时候不要备注什么比特币、以太坊、什么虚拟货币之类的、投资之类的，什么都不要说，直接给人家转钱，转完之后再点击我已支付就可以了。大约也就是两三分钟的时间，你的钱可能就会到账了。我这边呢，为了不浪费大家的时间，我这边已经提前准备好了100个 USDT。好，我们点击这边的资产，回到首页，大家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资金账户，有一个交易账户，哎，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交易资金账户只是说明我们的账户里面有 USDT，但是呢不能去交易。我们点击一下资金账户，哎，我的钱是不是在资金账户里面？交易账户顾名思义，钱是用来交易的，钱放在里面可以用来交易。我们的交易账户是不是没有钱？那我现在需要把我这个资金账户里面的钱放到这个交易账户，如何放呢？点击资金账户，点击这边的资金花转。好，资金账户放到交易账户，选择 USDT，选择最大。好，点击确定。这样的话，钱就放到交易账户了。到了交易账户之后，我们就可以买币了。哎，点击这边的交易。好，我们就来到了这个页面。来到这个页面之后，大家看不懂是没关系，我给大家来解释一下。这个是我们要买的币的种类，这个叫做以太坊。然后这个是当前以太坊的价格是3105，这边是买入，这边是卖出，我们选择买入。然后呢，这边改成市价委托，因为市价委托成交速度快。然后这边我们给它拉满，拉到100%就可以了。然后假设我们想买以太坊啊，直接点击买入就可以了。那假设我们想买比特币呢？在这边就要给大家介绍一个网站，叫做飞小号了。大家可以在谷歌里面搜索一下飞小号，这个网站是免费的一个看行情的网站。假设我们想买比特币，我们要输入 BTC，不要输入汉字比特币，输入 BTC，以太坊输入 ETH。那我想买这个 SOL，好，我给大家来演示一下。我点击这边的 ETH，我输入 SOL，选择 BB，好，这边就有一个 SOL，大家看到了没有？变成103了。好，那我想买比特币呢？好，BTC 选择 BB，51000，看见没有？好，那我还是想买以太坊。我个人的话比较喜欢买以太坊。这边其实默认的话是有的，我们也可以点击进去。好，然后选择市价委托，然后给它拉满，拉满之后点击买入就可以了。好，现在以太坊的价格我们来看一下，现在以太坊的价格是买入。3103，好，假设我们现在已经买入了，过了2天，以太坊涨了，涨到了3203，我们想卖出，那如何卖出呢？点击这边的卖出，选择市价委托，然后再拉满，然后点击卖出就行了。这样的话，是不是3103买，3203卖，我们是不是盈利了，赚钱了？是不是100个 USDT？那我想换成人民币。那如何换呢？非常简单，点击这边的资产。现在我们的钱是在交易账户里面，对吧？刚才我们买币的时候是从资金放到交易，我们现在盈利了，想卖出，我们就要从交易放到资金里面来一个反向的划转。好，现在是在交易，好，点击资金划转。我们需要从交易账户放到资金账户，从交易放到资金。然后选择最大，选择 USDT，点击确定，好，这样就可以了。
看见没有？交易账户是没有钱了，钱都是在资金账户里面。然后我们回到首页，点击这边左上角，点击完成之后呢，这边会有一个 CRC 交易。好，我们再进去，进去完成之后，刚才我们选择的是购买，现在我们要选择出售了。好，我们再选择一下银行卡。好，和刚才一样，筛选商家，然后找那种老商家，我们找一下。这个有个海信10万多单的啊，我看一下它。这个才一年，哎，那就算了吧。我们再找一下，有个宝洁，一年半，勉勉强强可以。我们再看一下有没有更好的。好，这个利亨，好，22年，这个是2年多的一个老的店铺了。然后这边2万多单也是没有问题。好，点击委托单，我们点击出售，点击最大，好。我们这边卖掉100个 USDT 可以得到705个 USDT，然后我们点击零手续费出售 USDT 就可以了。出售完成之后，卖家就会往我们刚才绑定的银行卡里面打过去打过去705人民币。我们卖掉100个 USDT，他会给我们705个人民币。当我们收到这705人民币之后，我们在后台有一个确定收货的按钮，我们直接点击确认收货就可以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这样的话，我们是不是就完成了一个低买高卖赚钱了之后换成一个人民币的一个过程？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如果你有任何的疑问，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区块链合约比特币在中国价格最低和最高是几比特币？历史价格走势图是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可以让投资者更好的了解比特币的历史价格变化情况。历史价格走势图通常会显示比特币的价格变化趋势。并且可以选择不同的时间周期和单位来展示。比特币历史价格走势图可以让投资者观察到比特币价格的大起大落、高峰和低谷，以及可能的价格趋势。比特币价格助手还可以提供各种技术指标和分析报告，以协助投资者更好地了解市场动态。技术指标是一些用于分析市场的数学计算方法，这些方法可以帮助投资者判断市场趋势，从而做出正确的决策。分析报告则是由专业团队编制的针对市场趋势的分析报告，其中包括各种数据分析和市场预测。除了价格助手外，许多其他工具也可用于跟踪比特币价格，如比特币交易平台。比特币交易平台是一个数字货币交易所，用户可以在该平台上进行比特币交易和投资。比特币交易平台也通常提供实时的比特币价格，以帮助用户更好地把握市场动态。总之，比特币价格助手是一种非常有用的工具，它可以帮助投资者更好地了解比特币的历史价格变化情况和市场趋势，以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但需要注意的是，市场总是变化不定的，投资者应该对市场保持警惕，并做好充分的风险管理和投资规划。一、蚌埠一小区以藏比特币矿机，若情况属实，背后之人会被怎么？首先是需要被没收对应的机器。其次就是需要被切断对应的开户账号，再者就是需要被经济处罚，另外就是需要被刑事处罚，还有就是需要被追溯对应的团队一同被切断对应的。二、对真实的货币而言，这是个荒谬的制度，更不用说这明显的缺少扩展性。如果每一个人都终日挖货，会后果怎么样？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比特币的供应在算法上被加以限制，这再一次的给早期进入者带来实惠。但是这一点通向第二个问题，三，详情请查看视频回。四，中本聪发明了区块链技术，区块链是源自比特币的底层技术，比特币常被称为一种加密数字货币，人们常很关注其中的货币二字。其实，比特币并不具备现在各国法定货币的特征，它只是一种数字形式的特殊商品。比特币现在的五，目前一比特币等于57097美元。今年最高时，一比特币等于64843美元，最低时为27777美元。六、法律分析：炒比特币在中国没有明确的法律依据证明比特币投资的合法性，因为比特币只是一种技术和方法，所以它是不是骗局还不得而知。然而，不同的比特币投资可能是一个骗局或犯罪，根据其不同的形式。首先，由于缺乏监管，其流通比特币历史价格走势表可解答。比特币价格消息，1415。一、
据比特宝统计，目前国内比特币交易平台的通用的最小交易单位是 0.01BTC， 所以楼主提出的 0.0001 是无法买卖的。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初由中本聪在2009年提出，根据中本聪的思路设计发布的开源软件以及建构其上的 P2P 网络，比特二比特币只有2100万个显卡挖矿是调侃的说法，其实是在运行特定算法，通过大量计算产生比特币。三，这个不好说，蚂蚁矿机曾说过自己的挖矿成本只有200元左右，而在2014年9月份的时候，各大矿机厂商普遍认为自己的挖矿成本在2000左右，具体的不好说。下图是比特币挖矿收益的基本信息。四，比特币交易在中国是非法的，不受法律保护，自然不需要纳税。一，投资者无需为其投资基金纳税，但最终收入和股息需要缴纳个人所得税。二，企业所得税法明确指出，第26条第二项规定，符合条件的居民企业之间的股利、红利等股。五，比特币价格从区区几百美元飙升至逾2万美元，随后又大幅回落。加密货币专家表示，主流市场对加密货币及其底层区块链技术重新产生了信任。比特币的最新崛起归功于美元走软或 Facebook 计划推出的新数字货币 V。 比特币历史最低价和最高价分别是什么时候？解答：比特币最新价格1006，哪种区块链好？火币网币价什么时分最低价？2013年7月6日，火币网比特币的历史最低价钱触往常2013年7月6日，最低价跌到了437.92元群众币。比特币在中国价钱最低和最高是几比特币在中国价格最低价格是437.92群众币，最低价格是21750元。比特币的历史最低价格触往常2013年7月6日，最低价跌到了437.92元群众币。比特币供应量萎缩，供需联系是影响比特币价格的主要要素之一。比特币最早多少钱？一个2009年比特币刚刚出现时，价格还不到1美分，1美元可以兑换1300个比特币，也就是说群众币7元钱就可以兑换1300个比特币。2017年5月5日，海外数字货币买卖平台 Bitfinex 报价，比特币的盘中一度触及1700美元，约合11737元群众币。拓展资料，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后由中本聪在2009年提出，依据中本聪的思绪想象公布的开源软件以及建构其上的 P2P 网络，比特币是一种 P2P 方式的数字货币，点对点的传输意味着一个去中心化的支付系统。比特币经济运用整个 P2P 网络中众多节点形成的散布式数据库来确认并记载一切的买卖行为，并运用密码学的想象来确保货币凝滞各个环节平安性。该货币系统曾在4年内只需不逾越1050万个，之后的总数量将被永世限制在2100万个。比特币可以用来兑现能够兑换成大少数国度的货币，使用者可以用比特币置办一些虚拟物品，只需有人接受，也可以使用比特币置办梦想生活当中的物品。比特币最低价是什么时分？依据行情数据显现，最近24小时 BTC 合约大单成交2.19亿美元，其中买单1.19亿美元，卖单1亿美元。比特币的历史最低价格触往常2013年7月6日，最低价跌到了437.92元群众币。拓展资料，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后由中本聪在2008年11月1日提出，并于2009年1月3日正式出世。依据中本聪的思绪想象公布的开源软件以及建构其上的 P2P 网络，比特币是一种 P2P 方式的数字货币。52，比特币的买卖记载公开透明。50，点对点的传输意味着一个去中心化的支付系统。与大少数货币不同，比特币不依托特定货币机构发行，它依据特定算法经过少量的计算发生。比特币经济使用整个 P2P 网络中众多节点形成的散布式数据库来确认并记载一切的买卖行为，并使用密码学的设想来确保货币凝滞各个环节平安性。 P2P 的去中心化特性与算法自身可以确保无法经过少量制造比特币来人为操控币值，基于密码学的设想可以使比特币只能被真实的具有者转移或支付，这十分确保了货币一切权与代制买卖的匿名性。比特币其总数量十分有限，具有稀缺性，该货币系统曾在4年内只需不逾越1050万个，
之后的总数量将被勇士限制在2100万个52。2021年6月，萨尔瓦多经过了比特币在该国成为法定货币的萨尔瓦多比特币化法案。9月7日，比特币正式成为了萨尔瓦多的法定货币，成为世界上第一个赋予数字货币法定位置的国度。43。2021年9月24日，中国群众银行公布进一步防范和处置虚拟货币买卖炒作风险的通知。通知指出，虚拟货币不具有与法定货币同等的法律位置。2011年，比特币最低价的时分多少钱？2011年，比特币最廉价的时候是15块钱。2011年，比特币价格曾经到最高接近200块钱，随后迸发门头沟事件，比特币末尾下跌，最廉价的时候是15块钱。比特币能否进入至暗时辰？一，是的，比特币往常进入了最昏暗的时辰。6月18日晚，比特币自2020年12月以来初次跌破2万美元，约合人民币13.42万元大关。其中，中国首富赵长鹏身家缩水90%，全球首富马斯克也被困住。二，6月18日下午4点左右，比特币跌破每块19000美元，继续创下2020年12月以来的新低。截至早晨9点，6月18日，比特币价格约为19171美元，24小时下跌7.41%，过去7天下跌33%。三，自2021年11月抵达每枚代币69000美元的历史峰值以来，比特币已升值约70%。也就是说，加密货币市场在短短7个月内蒸发了2.1万亿美元，接近一个苹果的市值，包括股价131.56美元，市值2.13万亿美元。四，从历史上看，随着市场最终触底，这一阶段大约需求8到24个月才干过去。主要影响要素之一是上周公布的美国 CPI 指数创40年新高，超出市场预期。比特币价格消息701，而比特币是利用区块链实现价值储存和交易。另外，区块链本身的技术难度不是最大的，最难的是其应用的场景以及将会面临的监管问题。区块链有3种分类，即公有区块链、私有区块链、联合区块链。另外的一种分类则是无权限二，也是非常重要的一年。比特币的价格从年初的29000美元一度涨到了69000美元的历史高点。虽然现在的比特币价格有所回落，但是依然价值约47000美元，可以说一枚比特币就几乎能在3、4线城市换一套房子。三，不会，比特币由最高价6万美元一枚下跌到现在2万美元左右，一直在横盘。因比特币在我国是禁止交易，加上疫情影响，比特币很难上涨。四点，2011年刚出来的时候，家用电脑每天可以挖出50枚左右，现在几经几乎不可能，主要是家庭电脑运算力太小。500年，2021年的4月2日，比特币的全网算力难度又迎来了5%的上涨，达到了24T。这意味着，如果保持你之前的算力水平，没有增长到5，最近一个礼拜，比特币的价格在3800左右徘徊。即使有像戴尔这样的世界500强的国际性大企业接受比特币的利好消息出现，比特币依然难以突破4000元大关。下面是目前世界各主要交易平台的报价，6.2000多万。在过去的这个月，肥宅比特币一阵风神，很多人几乎是看着他的资产从20万美元增长到了400万美元。没错，他在过去的一个月赚了2000多万。他直言，过去一个月赚的钱超过了过去2年。他在币宽的实盘数据显示，比特币历史最低点解答1500。一，比特币暴跌导致投资者的不理性行为是属于正常的行为，且是人类在挫败后的正常反应。在日本市场里，由于经济不振，长期仰赖宽松货币政策，日元长期低息，对于资本家来说，无疑是套利的绝佳工具。付出极低的资金使用成本，便可以倒进2.6。月12日，比特币价格大涨13.65%，从4000元之下一气站上4400元关口。13日，行情继续延续，开盘报4408元，随后最高升至4802元。随后2天，比特币价格走势温和平稳，前日开始又开始飙升，当天上涨超过6%，以4888元收盘。
三，现阶段全世界各种虚拟货币交易所都认可的交易所法币，乃是比特币和以太坊。当发现两个交易所里 USDT、USB 以太坊的交易对出现明显差价时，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依照交易所法币的形式来开展搬砖实际操作。最终交易搬砖再买入的四，本图是 BTC 比特币的日 K 线图，横轴为时间，本图单位为天，纵轴为单位，本图单位为美元。而图中红色和绿色的柱状体就是一条条单独的 K 线，每一条 K 线柱状体表示了一天市场中价格的变化情况。把每一天的 K 线连接后，我 5.1 火币网是比特币交易平台，获得真格基金、戴志康、红杉资本、苹果、阿里巴巴等众多全球知名公司股东等轮千万人民币资本投资。火币执行严格风控管理，稳定运行。2017年9月15日，火币网发布公告称，即日起暂停注册人民币。六，外贸比特币交易是合法的。有人疑惑，中国公民翻墙或者找带头参与国外融资平台的 ICO 或购买虚拟货币，是否构成违法行为？不构成。既然中国公民持有虚拟货币是合法的，那么不论是通过国内的场外交易方式和国外的直投，带头参与 ICO 比特币历史最大反弹解答1123。一，关于防范比特币风险的通知。为了维护金融稳定，保护人民财产安全，近日中国人民银行有关部门就虚拟货币交易炒作问题约谈了部分银行和支付机构。6月21日晚间，中国农业银行率先发布声明，表示将严格落实国家有关监管要求，坚决。二，正常查看 K 线图的时候会默认15分钟的行情，这个会比较清晰地看到一段时间的价格波动，根据不同的需求也可以同时查看过去一年的行情，也可以使用1分钟线查看波动较小的 K 线。行情图标中的工具可以给行情分析师提供一个简单的便利。三，比特币的最大总量是2100万枚。一，比特币与所有的货币不同，比特币不借助特定货币组织发行，它根据特定优化算法通过大量的测算产生。比特币经济使用整个 P2P 网络中众多节点组成的分布式数据库来确定并记录所有的交易行为，并使用四比特币 B 点加0.14%。据一家西班牙语出版物称，检举者据信在世界第一密码公司拥有超过10亿美元的资产，使他成为当时资产规模更大的单身持有者之一。他在哥斯达黎加海岸去世。 BLETSE.com 据上周报道，一名外国人在哥斯达黎。五，根据国内知名的数字资产交易平台分币行的数据显示，比特币昨天7月3日价格在开始后至亚市早盘7点10段呈窄幅弱势盘整运行，随后的3个小时出现大幅下挫，由17650附近最低跌至16611一线，止跌回升后再次陷入盘整。截止发稿六，实际上中国没有合法的虚拟货币，所有的货币都是非法的，但是在中国投机并不违法。所谓正规虚拟货币，无非是更可靠的稳定货币，而不是空气货币。目前国内有很多比较靠谱的虚拟货币类型，比如山寨币的鼻祖比特币。珠宝行业，比特币历史最新价格解答1973。区块链与互联网的区别，很多冤家在找老币网时都会咨询比特币历史最高价是几和比特币历史最高价，这说明有一局部人对这个效果不太了解。您了解吗？那么什么是比特币历史最高价？接下去就由小编带自己详细了解一下吧。比特币历年最高点价钱各是多少美元？比特币 Bitcoin 的概念最后由中本聪在2008年11月1日提出，并于2009年1月3日正式诞生。依据中本聪的思绪想象公布的开源软件以及建构其上的 P2P 网络，比特币是一种 P2P 方式的虚拟的加密数字货币。点对点的传输意味着一个去中心化的支付系统。2014年2月25日，比特币中国的比特币收盘价钱为3562.4亿元，截至下午4点43，价钱已下跌至3185元，跌幅逾15%。依据该平台的历史行情数据显现，在2014年1月27日，一比特币还能兑换5032元群众币，这意味着该平台上不到一个月，比特币价格已下跌了36.7%。同年9月9日，
美国电商巨头eBay公布，该公司旗下支付处置子公司活跃于将末尾接受比特币支付。该公司已与比特币买卖平台 Coinbase 达成协作，末尾接受这种相对较新的支付手段，不然非市场买卖平台和 PayPal 业务还不接受比特币支付。但旅游房屋租赁社区 Airbnb 和租车效力 Uber 等活跃于客户将可开端接受这种虚拟货币。活跃于的主要业务是面向企业提供支付处置软件。该公司在2013年被eBay以大约$8亿的价格收买。温暖提示一，以上注释仅供参考，不做任何建议。二，入市有风险，投资需慎重。2017年1月22日晚间，火币王、比特币中国与Algorand币行相继在各自官网公布公告称，为进一步抑制投机，防止价格猛烈坚定，各平台将于1月24日中午12点起开端收取买卖效力费，效力费按成交金额的0.2%活动费率收取，且自动成交和自动成交费率一致。5月5日，Algorand币行网的最新数据显现，比特币的价格刚刚再度刷新历史，截止发稿前最高触及9222元群众币高位。1月24日中午12点起，中国三大比特币平台正式开始收取买卖费。9月4日，央行等七部委发公告称，中国一纸虚拟货币买卖，同年12月17日，比特币抵达历史最高价19850美元。应对时间2020年12月17日，最新业务变化请以平安银行官网发布为准。平安银行我知道，想要知道更多，快来看平安银行我知道吧。比特币在中国价格最低和最高是多少？比特币在中国价格最廉价格是437.92群众币，最高价格是21750元。比特币的历史最低价格除往常2013年7月6日，最低价跌到了437.92元群众币。比特币供应量萎缩，供需联系是影响比特币价格的主要要素之一。比特币最贵的时分是多少？历史最高价在19870.6美元。拓展资料，依据 Coinbase 数字货币交易平台的数据显现，比特币价格在2018年一度跌破6000美元，相较于2017年最高值20000美元，曾经下跌70%。我们往常所看到的价格举措看起来可以是很猛烈的，但对这个市场来说则是相当一般的。 eToro 的初级市场剖析师马蒂格林斯潘 Nadi Greenspan 旗下 CNBC 收回的一封电子邮件中写道，随着比特币的下跌，数字货币、大局部货币都遭到影响，其他的数字货币也没好到哪里去，大少数数字货币的跌幅都在10%以上。但是从久远来看，数字货币的未来还是值得等候。一个比特币价值多少群众币提到比特币，小编致信一切人多少都有听说过，终究比特币近几年可以说是热搜救市的常客，不论是暴涨还是暴涨都会出往常热搜上。甚至由于比特币太过知名，由此可以看出比特币的火爆水平。那么一个比特币价格多少呢？下面小编就跟自己说说一个比特币价格多少。一个比特币价格多少？2021年3月10日，比特币价格是人民币价格36.36万元，也就是说一个比特币需求55925.97美元，24小时最高价56310.74美元，24小时最低价53078.81美元，24小时成交额是297.11亿美元。比特币历年来价格汇总：一，2016年，比特币收盘价最高975.92美元；2017年。比特币收盘价最高19497.4美元；2018年，比特币收盘价最高17527美元；2019年，比特币收盘价最高13016.23美元；2020年，比特币开盘价最高28195.71美元；2021年，截止2021年12月12日，开盘价最高49659美元。我有10000个比特币，能套现吗？10000个比特币是无法提现到银行卡里，比特币能够转到比特币钱包外面，相似于将一个电子邮件发到自己的电子邮箱外面，这个进程称之为提币，而不是提现。假定要提现10000个比特币，前提是先卖出比特币变为现金，然后才敢转到银行卡。一、提币和提现的留意事项。提币和转币相似于发送电子邮件，但是电子邮箱地址必须准确，否则10000个比特币就会不翼而飞，
也无法找回来。提现就是先把比特币卖出，10000个比特币数量在全球都是不少的数量，需求分批卖出，不要一次性卖出，这样对比特币价格有影响，也会招致自己很难在梦想价格卖出比特币。卖出比特币的之前，假定比特币不在交易所的账户外面，自己还需求把比特币转账到交易所的账户里面。依据交易月历，日本交易平台逾越20个比特币就是大额数量，接受比特币的时间会比你慢，无法事前到账，这一点投资者必须清楚。二，提现的交易检查10000个比特币，对应往常比特币价格是10000美金左右，算计金额是640万美金，相当于是3500万左右的人民币，因此这笔钱不是小资金。在将这笔现金从交易平台转出的时分，交易平台会终止审核，同时交易平台会收取手续费，不同平台有不同的收费规范。当然，交易平台的审核只是冗杂的流程，不会阻拦这笔钱转走。假设这笔现金是人民币的币种，那么进入银行的账户审核风险也不大。但是假设这笔现金是美元，大约是其他外汇币种，进入银行的账户能够就会遇到严酷的外汇检查。往常美国曾经开端对比特币交易终止征税，其他国度也在跟进这个税收政策。以上就是一个比特币价格多少的相关方式。最后小编提示投资者，由于一些国度关于数字货币还是有些限制的，因此动卡事情频出，所以投资者在购买比特币的时分，选择的银行卡最好选一张自己不常用的银行卡，专卡公用是最好。假设用了你经常运用的银行卡，万一被解冻可是会影响生活的，特地是房贷卡、车贷卡之类的，一旦解冻处置起来很是省事。经过以上对比特币历史最高价是多少的分享介绍，致信你对比特币历史最高价有了大约的了解。想知道更多关于比特币历史最高价是多少的知识，欢心老币我们将继续为您分享。